好，我叫赵佳瑶，今年27岁，来自日本东京。赵佳瑶，欢迎你。忘了问好了。哎呦，不用客气，不用客气。人日本礼节就是多，看到我说，哎呦，忘记问好了。那个16号，每次叫他，谢谢孟老师，每次都要谢谢一下。24位女生对赵佳瑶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谢谢。1号对他的印象。男嘉宾，我这样目测你，感觉你像一个阳光大男孩。因为我心目中的话，我想找一个阳光爱笑的男孩子，希望你就是我心目中那个男孩子。好的，好的，谢谢你。谢谢他突然就启动了这个嗲得要死的模式，以前还好好的，好男刚大男孩子，怎么以前怎么说话不是这样的？看第一条片子。大家好，我叫赵佳瑶，因为家里有战后遗孤的亲戚，我在12岁的时候就从家乡来到了日本。2年前，我开始当导游，现在。在日本接自由行，来日本旅游的客人，一般我会把他们分成两类。第一类的是年轻人，他们来日本的主要目的就是买买买，我就会带他们去银座、元素、表参道。第二类呢，就是大爷大妈，他们来日本呢，主要就是想体验一下日本的风土民情，我会选择带他们去浅草寺、皇居和明治神宫这种地方。这些地方的建筑呢，都具有日本的地方特色。当导游呢，就会遇到很多有意思的事情，有想找我买房子的，有想找我做代购的，甚至呢，还有想给我介绍女朋友的。虽然我来到了日本已经10几年了，但是到目前为止呢，我还是接受不了日本人做事的一些死板的态度，还是比较喜欢自由度相对来说比较高一点的职业。来日本那么久，为什么没有找个日本女孩？那是绝对不可能的。日本女孩的化妆前和化妆之后的差距实在是太大了。好了，我录完了。哎呀妈，终于录完了。东北人怎么这么重？那很正常啊，我是东北人。你给我举一个例子，日本人那个死心眼儿，他能到什么程度？死心眼到什么程度？就是说，哪怕你手里的工作已经做完了，到了下班的时间，如果你的上司和领导他们，没有离开座位，没有下班回家的话，哪怕你手里没有工作了，你也绝对不可以回家，一定要等到他们都回家以后，你才可以回家。如果你们那个变态的上司最近家庭闹点矛盾，不想回家，他就乐意在办公室待着，这个办公室人就死透了，就回不了家，对吧？你就陪着他。我发现他们但凡有了一个计划之后，那个计划是不能有一丁点改变的。我举个例子，我们第一次到那儿晚上吃饭，约好6点半吃饭，也没有什么重要的什么领导大人，我说就自己工作人员在一块吃饭，我们事儿早就完了，4点多钟事儿就完了。我一想4点钟事儿就完了，6点半再吃饭不是太晚了吗？我就跟他们说咱们5点半吃饭吧，就闲着就闲着在房间里边。你跟那几个日本人啊，天哪，为什么要提前？发生什么事了？要提前？哎呀，不行了，就要通知，就天都要塌下来，要通知。哎呀，就慌了，就要通知协调。然后呢，我们有时候拍片子，我们导演组要到那个地方，从这儿出发到那儿去拍片子。中途呢，有个导演要半道下，要在另外一个地方办点什么事儿，就跟那个司机说呀，你在途经到什么地铁站的时候，你搁下放下一个人，我们下去一个人，他去办事。那个司机啊，下去一个人，我没有知道。这个计划没有这个计划啊！中国人那太容易变，一天变8遍，那日本人就一点都不能变，能不能稍微将就一点？估计大家都好了，对不对？我说的没有夸张吧？没有夸张，一点没有夸张，保守说法，这个是。你是12岁就去了日本了？对对对，小学毕业。哎，那他这个其实也挺不容易，就一般那么小，去了他就习惯了。你不是习惯，你还你还纠结吗？可能多多少少还是有一点。他的工作接触的都是中国人呢，去旅游的一天到晚买买买，到什么地方去参观都没兴趣，买买买有兴趣，中国人的行为模式嘛。22号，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日本人和中国人心态的不同。日本人本身有国民性，他们是特别的担心，什么都不安。
而中国人是随时都可以对应，他们最爱说就是说那个你我们都可以，我们没有过不去的坎，我们都 OK。 所以我本来是个东北人，我应该是很豪放的那种，现在被整成这样了，所以我就觉得对，就是日本人说我要请你吃饭吃什么，要中国人说随便，日本人疯了。九号，你为什么不想找个日本女生？你说哦，他们化妆前化妆后差别太大了。我告诉你，化妆前和化妆后差别太大了，这个是不分国界的，知道吧？首先我们也是这个样子，化妆前后其实差别是有的，是有很大的。然后再一个，我想问一个问题，你知不知道中国哪里的姑娘最漂亮？四川重庆。不对，朋友圈里的女生是最漂亮的。懂了懂了，明白了，知道了。嗯，确实很漂亮，也是半个段子手啊。二十四号，孟爷爷，我看出来了，你绝对是想让我瘦胳膊。老举着啊。其实我还蛮喜欢你的年龄和小鲜肉的外表的，但是我现在是做那个奢侈品品牌公司的那个品牌助理，我一年可能会去到六七个国家，就是一直在变动，我也控制不了。然后就是公司调我去哪我就马上去哪，这么大的变动你能受得了吗？还回来日本吗？很随和的一个孩子，你去那么远还回来吗？他就像一个怨妇天天在家里边等着男人回来一样。哎，我喜欢这调调的，我就喜欢他在家里等着我。我建议你声音小点，你不要把他吓到好吗？我就喜欢这一款的。好，来看下一条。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这是我收到的第一封情书，记得当时这封信被同学抢走，甚至在众人面前朗读。当时那个女孩长得纯纯的，很可爱。信被抢走之后，她也害羞地跑走了，至今不知去向。后悔的是，当时我的状态完全是懵的，要不然我的初恋可能就会来得更早一些。后面我谈过两次恋爱，相同的是两个女孩的年龄都比我大，我们也都见了双方的父母。第二个女朋友很会讨父母的欢心，也很会照顾人，但孩子气的我常常都不能照顾到她的情绪。分手那天，记得她来我家找我，而我刚好要出去打球。出门之后越想越不对的我决定给她打一个电话，发现手机里找不到他的电话，才知道已经被他删除了。急忙回家找他，他留下了一封信离开了。随着年龄的增长，我也慢慢地变得成熟了起来。我喜欢的女生呢，我希望她能够成熟一些，不要有不良嗜好，最重要的呢是我希望她能够尊敬长辈。我们导演回来跟我说，这孩子特别好，性格随和，这个一直处于一种懵的状态。他现在你看那个精神状态，你看，差不多也是这个样子，可能一对蹦蹦蹦蹦蹦灯一灭啊，就灭光了，就走了。多跟他们沟通，来三号举手了。那嘉宾您好，我想问您，您是比较喜欢年龄稍微大一点的女生吗？因为之前谈的两次恋爱嘛，年龄都是比我大的，所以说呢，可能。看着我外表吧，有一些不成熟的表现，但是呢，我的内心其实还是喜欢找一个年龄比我大那么几岁，然后比较成熟的一个女性。十一号，我想问一下，你介意异地吗？因为你在东京，我在大阪。东京和大阪的话，距离也不是很远，所以因为呢，我的工作关系会去日本各地很多次，所以说我不建议异地恋。你可以分得清我跟我姐姐吗？你姐姐是谁？在那里。我觉得你长得更好看一点。我发现真的是，就是我们中国人生活在全世界各个国家都有，但是他们会变成什么样和那个国家的气质一定有关系。黄磊，你有没有注意到日本专场来的几乎所有的男生表达起来说话都跟他有点类似，其实东京和大阪距离其实并不是特别远。那么我认为呢，一个有独立主见的女生呢，她就是啊有助于思考啊，就是这样啊，谢谢你。那你看美国专场、澳大利亚专场，那各种形形色色的，那种特别夸张的，那个张牙舞爪的各种类型的，有日本来的男嘉宾全都是
很稳定很安静的讲话，很斯文的那种，我懂来八号啊，男嘉宾你好，我记得以前华兰老师曾经说过啊，说一个人在变心或者出轨之前他是有征兆的，那么你第二个女朋友在跟你分手之前，难道你没有察觉到一点点这他要跟你分手的征兆吗？你像我刚才学你的样说话，大点声。那个就是呢对，就这样。那你也别吓唬人，非常好，挺好，挺好。你换一种状态说话，声音再大一点，再节奏快一点。哎，对，有点起伏啊，有点快慢的变化，让说话生动一点，可不可以呢？嗯，我帮你来试一下。其实刚才啊，男嘉宾实在是太可爱了。继续。还有就是你会那个时候真的是完全不知道啊，他要跟我有分手的意思。而且呢，其实分手当天我出门的时候还是很正常，然后呢当我出门了以后呢，我就翻手机，我准备给他打一个电话跟他聊聊天，我就看发现手机上的那个他的号码被他给删除了，这我才知道原来这肯定是有什么问题。那从另一方面是不是说明其实你不太关注你的对方，你的爱人？其实我觉得两个人相处的话，如果说比如说打一个比方，我们两个相处的话，你有什么感受可以直接对我说出来，我有什么感受我也直接对你说出来，我觉得两个人这样真诚的、这个我倒觉得是对的。你不能老说你得猜，这个猜是不太容易猜到的有时候，但是你这个女朋友都要跟你分手了，你也一点没察觉，还出去打球，你的反应也确实稍微弱了一点。好，看下一条片子。挺大方的，然后还挺绅士的嘛，颜值比较高嘛，经常会受到一些女性游客的调戏和骚扰，挺努力的，挺上进的。我觉得在日本，我觉得这一点比较好。能做一手好菜嘛？这个挺让我刮目相看的。就把他当做一个弟弟看待，人品没问题。谢谢。最后一个问题，十一号。男嘉宾你好，想问一下，你多高、多重、多大？年龄是27岁，然后身高是1.82米。体重的话大概是65公斤。你猜。好，恭喜你进入到了男生权利，上去灭掉一盏灯回来。这小子特别好玩。有请一号、十一号。我们来看一下赵佳瑶的心动女生是哪一位。星辰。看大屏，石像最让你选一项吗？选素颜照。在日本看个女人素颜不容易，还是回国来看吧。来，最后一个问题。我的问题是，如果说在感情经历当中遇到什么不开心的事情，你们会采取什么办法去解决？比如说是直接说呀，还是像我之前谈的女朋友那样，也什么都不说的那种？如果是我很生气的话，我可能会冷静一会儿，就是等我们情绪稳定了一下，然后再商量。谢谢。谢谢。京晨。其实我比较像前女友，就是比较爱冷战。因为我就是不是很爱说，但是我有在想去努力改变这个缺点。谢谢。谢谢。我会说，我比较理智，但是我也希望男生不要跟我冷战。然后我会问自己，就是想不想跟他继续好，如果想要继续好那就不要讲太伤人的话，如果不想要继续好那干脆就不要讲了。你要做最后的决定了，坚持选心动女生有可能被拒绝，你一个人回日本，另外两个女生你可以牵手其中一位，想清楚告诉我们你的选择是。
恭喜男女嘉宾获得了马尔代夫旅游大奖。我想找一个年龄比我大几岁的，非常成熟，有自己的主见，在台上的过程中看到女嘉宾，我觉得她就是我想找的。男嘉宾是做旅游的，对，然后我平时也比较喜欢旅游了，我喜欢极限运动，什么跳伞啊、过山车啊、潜水啊都玩过。就男嘉宾有喜欢玩吗？这些都没做过，但是可以跟你一起去，对，有机会可以一起玩一下。好，港龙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让我们一起出发吧。大概刚才已经有人注意到了，11号牵手了之后，坐在这个位置的他的姐姐，现在已经在台上站着了。我要说刚才我观察到什么了呢？他姐姐呢，刚才坐在这儿。他妹妹呢就早早就看着那小伙子了，于是呢他妹妹没什么主意，所以就一直问他姐姐，他说他姐就他俩就比过，但是这时候有个更重要的事情发生了，他姐姐也没什么主意，就问了对面这位大哥，我早就看到了。你们是一起来的吗？他朋友、是朋友一起来的。然后这哥俩是一块的，这姐姐就开始问他，他们俩就开始商量，他们是然后这边开始拿手机啊，我就说是不是还要问家里，果然一会儿那小伙子到这儿，他们开始拍照片，你是不是还发照片继续问，你们是朋友是吧？我是跟他们在大阪一起的，然后那个都很熟的朋友，像亲友团来的。对，像亲友团一起来的。这是你朋友是吧？这也是我今天刚刚认识的。然后但是最逗的你知道什么，他是那哥们的朋友。对那个牵手的男嘉宾是我的朋友，很荣幸。谢谢谢谢。两个亲友团，这个是女嘉宾的朋友，这男嘉宾，两个人聊得可开心了，在那。我觉得祝你们辛苦啊！谢谢。这是一个多么有缘分的场子，台上台下其乐融融。好，祝他们幸福，有请下一位男嘉宾。